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讲第14课风险管理与资金管理。这节课还是以理论为主，主要讲解的就是掌握这个风险控制的一个方法。再好的策略，如果没有良好的这个风险控制也可能会造成一个巨大的一个损失。就好像你每一笔都是通过梭哈的这种方式来下注的话，就算你的胜率达到90%，你只要一次错误的话，就有可能把所有的本金都给赔干净了。所以说，风险的管理与资金的管理是非常重要的一环。除了良好的策略以外，那个风险与资金的管理，这个也是必不可少的。我们来看一下课程的一个内容。仓位管理里面，第一个是这个固定金额。固定金额的方式比较好理解，这个适合新手操作，就是每一笔固定的投入。比如说你有1000块钱的本金，那你每一笔投入100元，然后最多的同时投入3笔，那你这样的话，你的最大的仓位就是30%，那你最大的亏损理论上也只有30%，这个就是固定的一个投资，固定的一个金额。第二个就是固定百分比，固定百分比比较好理解就是每一笔投入占总金额的一个固定百分比。比如说你的第一笔资金投入了20%，那你的资金还剩下80%，就是按1000块钱算，你还剩800块。那第二笔投入的话，就还是20%，就只是800块钱的20%就变成160。那第三笔的话只剩下640，640的20%就是128，以这种逐次递减的这种方式进行一个投入。那这种好处的话，就是它随资金的增长自动调整，然后它有一个复利的一个效应，更灵活。那另外一个就是计算稍微麻烦一点然后如果连续亏损情况下，这个仓位下降的很快，那这个适合有一定经验的这个交易者。第三种更麻烦一点，第三种的话是通过这个波动率，就是这个计算 ATR 的这个指标，然后来进行一个调整。为什么要这种动态调整呢？因为有些时候市场的这个波动率较大的时候，你的这个仓位和你的这个止损都要进行一个适当调整。比如说平时它的波动在3%到5%之间，那你把止损打到8%到10%，一般就足够了。那如果它的波动率在20-30%之间，那你这个时候8到10很容易就会出现这种轻易的就被打掉的这种情况。所以说这个动态的一个调整也是很重要的。这个公式稍微计算有点麻烦一点简单看一下，就是说它这个 ATR 变大的时候，你的这个调整的这个系数也变大，然后就是投入也变大。那如果它的这个系数变小了以后，那相应的也可以做个变小的一个调整。那好处它就是自动适应市场的一个波动高波动的时候保护资金，然后另外一个低波动的时候充分利用资金。那另外一个比较常用的就是这个名气也比较大的，就是这个凯利公式凯利公式的话，它是根据这个策略的一个胜率和盈亏比，然后计算出仓位的最佳比例是多少。那我们来看一下凯利公式的计算首先就是你的这个胜率乘以盈亏比，然后再减去亏损率，最后再除以这个盈亏比。那我们举个例子看一下胜率在60%，那盈亏比，平均盈利是150，那这个平均亏损是100，那你的盈亏比就是1.5，那就是0.6乘以1.5，再减去0.4，就是减去这个亏损了，因为你胜率是60%嘛，就0.6，那亏损就是0.4，那最后减去这个值以后再除以1.5，那最后得到的就是33。那激进的仓位的话，推荐的是33%的仓位。那呃那个推荐的可以变小一点就是16.5%。那你再保守一点的，可以退到这个8.3，这个是按这个比例往下除的。那这个优点就是它是通过这种数学的一个计算方式然后最大化一个长期的收益。
那缺点的话，就是如果你是用这个激进型的，这个风险会比较大。然后另外一个，它通过这个较大的一个历史数据量，才能计算出你的这个盈亏比、平均盈利和平均亏损啊。如果你只是一两笔的这种操作，那这个计算没有任何意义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仓位管理的一个对比啊。仓位管理里面固定金额是最简单的，它适合一个新手的一个操作。那固定百分比的话，稍微难一点点也还好。那波动率的调整和这个凯利公式调整，这个就需要呃通过这个代码的编程，然后来进行一个计算，稍微麻烦一点。但是如果你能做到一定的程度以后啊，这个还是很重要的。编写起来也不是说特别复杂，只是照着那个公式，然后通过这个策略的代码调用的时候去计算一下这个投入比是多少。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止损策略。止损策略的话，首先首先的话，第一个是固定百分比，这个最好理解，很好理解啊。你在玩这种波动率低的，设置小一点；玩这种波动率高的就设置大一点，简单明了。那第二个叫跟踪止损，我们那个操作的时候经常会有这种盈利的这种情况啊，盈利的这种情况出现的时候，比如说你赚到了百分之一，百分之一的情况下的话，它减去这个百分之三，如果你定的是3%的止损，那你这百分之三就是101减去3%，就是97.97，这个地方是一个止损。那如果你涨到了110以后，就是已经挣了10%了，然后你再用110扣掉3%，就是一个动态的止损，永远用最高价，就是你最高的那个盈利的位置，减去你百分之几的这个止损的这个金额。那这样的话，好处的话就是能锁定利润，一旦这个利润超过了你的这个止损位以后，你的这一单肯定就是保证，只要系统不出问题情况下，你这一单是保证盈利的啊。那它这个就是属于自动的锁定利润，剩下的就让它利润自己去奔跑了，能涨到什么时候就涨到什么时候。那有不好的地方就是，万一别人在操盘的时候，突然间放出一根比较长的这个阴线，把你这个止损位给打掉了，那你这样就是我们俗称的这种，呃，上涨之前要洗盘的这种策略啊。那这种情况的话，你的这个利润可能就会被过早，可能就会被过早的退出啊，所以你这个后面的利润有可能就赚不到的。所以这个设置的多和少，止损的位置设置的多和少，要根据自己的经验来啊。那这个就是激进型的一个操作啊，那这个就是一个保守型的一个操作。然后我们看第三个，这个 ATR 的这个动态止损。动态止损的话是根据市场的波动率，然后动态调整一个止损，跟前面的也是一样的啊，跟前面的这个仓位也是类似的，就是它的这个波动率较大的情况下，你就要把它这个止损稍微放大一点，以免你过早的被这个洗盘给洗出去了。那波动率小的情况下，就要设置的小一点。那这种好处就是它能自动的去适应市场，避免这个被正常的波动给止损掉啊。那不好的地方，它就是使用起来比较复杂一点。另外一个就是这个时间止损，时间止损你可以原理上就是你那个持仓一定的时间以后，未实现盈利就平仓。这个只是一个例子啊，超过24小时，然后未盈利，然后就强制退出了。那止盈的策略里面分成这个 ROI 梯度止盈啊，这个就是说你在刚投入以后60分钟以内，它能立刻达到10%，然后就退出。那这个就适合抓这种短线的这个行情。那第二种情况就是60分钟以后涨到5%退出。那第三种情况就是120分钟3%退出。那
第四种就是240分钟只挣1%就退出了。那逻辑就是这样的。那这里还可以调整它的这个建议啊，就是短线你激进型的5%，0分钟0到30分钟5%，30分钟以上的3%，然后60分钟2%，然后逐渐的一个递减，这个也是一样的啊，保守型的也是一样的。那这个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分批止盈，止盈的话就是把仓位做一个动态调整，就涨了多少，然后我先出个1/3，然后再涨多少，再出1/3，然后最后留下一小部分，设置一个止损点，然后让利润去奔跑，做动态的止损，或者是这里盯盘也可以啊，这个看自己的操作。那这种情况就是好处就是它能锁定一部分利润，不会出现这种卖飞的这种情况啊。要不然有的时候它可能最终涨幅是1倍，你可能只卖到20%-30%就出掉了，那大部分利润都没吃到。那如果用这种方式的话，你可能平均下来你还能吃到50%以上的利润。然后这个是最大持仓数的一个控制啊。测试阶段可以用这个100%，然后这个单笔持仓啊，就鸡蛋不要放在一个篮子里面啊，这个就是一个单笔的一个仓位。新手是适合哪一种类型的，然后进阶型的、高级型的、专业的，那分的其实越细啊，因为你单独如果你有手工操作的话，你看3笔差不多，看3个品种应该差不多，但是你如果分成这个5%一单的话，你这个就要用程序来控制了。二十个品种你根本就看不过来，别说20个了，10个看起来都很费劲了。那接着我们继续往下看，这个是配置建议啊，就是最多同时3笔的一个持仓，然后超过以后它这个就不加仓了。然后这个分析，这个就是分析它的一个场景啊，这个就是它的一个总的一个风险啊。最大的风险的话，它可能会亏到3笔，它可能会亏到15%啊。那这个是另外一个场景啊，最多分成10笔，那每一笔分到5%的话，它有可能会亏到50%。那结论的话就是这个持仓数越多，然后分散越好。那这个是资金分配的一个方法啊，这个就是用这个平均分配的，平均分配这个比较好理解啊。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根据策略来分配啊，策略好的策略多分一点，然后差的策略少分一点，做一个平均的。那另外一种操作就是这个核心的资产和这个卫星资产，就是稳健型的和激进型的，你可以做一个配比啊。比如说稳健型的占7成，激进型的占3成，然后你要设置一个保护的机制啊，就是如果止损后，然后要设置一个冷静期啊，避免就是报复性的一个操作。经常会有的时候脑子一热啊，就是连续亏了2、3笔以后，然后就进行一个继续加仓。那如果市场往你相反的方向做的话，你可能就亏损越来越大啊。这个时候你有一个冷静期，你去重新整理一下思路，可能再回来操作，你可能就会转败为胜了。那第二个就是这个最大回撤的一个保护，那亏损达到一定的情况下，那就要停止一个操作。还有就是连续亏损的情况下，连续亏了多少笔，那或者是亏损了达到总数的多少，然后就要暂停一个操作。这种方式很多，只要找到这适合自己的一个方式啊。这虽然是纯理论的东西啊，但是在实际操作当中啊，会经常的会用到的。所以这一部分内容有兴趣的可以去详细看一下。那后面的这个实践的一个任务就是前面内容的一个整理了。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一看。好，今天的课就先讲到这，好，谢谢大家。